2302公里。作为一个强迫症的重度晚期患者，一台踏板车对于我来说最重要的不是它的动力，不是它的操控，而是它没有异响。这台红150RS5月6号从西安提的车，今天是5月12号跑到了云南的大理。这一路上我们途经了318，途经了227，途经了稻香公路，翻了6、7座海拔超过4500米以上的垭口，跑了很多路况非常差的非铺装的道路。这台车从提车第一天开始，它就没有任何的异响，这确实是让我对前面的做工大大的改观了。踏板车这么多覆盖件，你就想吧，这么多塑料壳子把它装在一块儿，而且一个单缸的发动机跑起来，它本身发动机是有震动的，而让这些车壳子都没有响，这些做工，这些拼装，真的让我对钱江的做工大大的改观。我看前两天有人在我评论区说了，这一波是给钱江的智能工厂上分了，确实是。同时，作为贝纳利523的前车主，我真的是特别有发言权啊。小车来凑近看一眼。虽然这块透明的壳子确实比较脏一些，很多我的粉丝也说了，说能不能给工厂提个意见？你看这车壳子脏的，这是那天跑完稻香公路的土。但是确实它不响，从车头到车尾没有一处在响。虽然说我把尾箱换掉了啊，因为原厂那个尾箱确实放不下我的全盔，我自己换了个尾箱，但是我相信即便放上那个原厂尾箱它也不会响。很多人都在问说这个红150RS 智能版，这个智能版到底都升级了什么啊？升级的那些参数那些数据大家到官网上一搜都能搜得到，但是我要说真正升级的那些你看不到的东西就是做工。跑了6天，2000多公里，我现在终于可以跟大家拍着胸脯说，这车做工没问题。你是不是该把你的有色眼镜换一副了？